朋友们，大家好，今天我们重点来看一下这个户外变压器啊，用的非常多，特别是它的高压端、低压端以及两侧的接地情况。这个是路灯控制箱的，主要是给路灯提供电源。很多的师傅不知道它是怎么样接地的，零线和中性线什么区别？输入和输出为什么3根线、4根线、5根线？我们重点来看一下，这边是4根线。还有一根地线是5根线，它的输入端是3根线的。我们来看一下，输入端是高压电啊，从我们的高压电网过来的高压电3根线。一般我们高压输电的时候都是3根线的，就是这3根线啊，通过这3个跌落式熔断器，高压电接跌落式熔断器之后，跌落式熔断器出来，通过这个磁屏之后进到变压器，我们来看，就是这3根线呢进到变压器，这个是它的高压输入端，这个是输入端的接地啊。我们来看这个框架，通过这个接地扁铁，就是这里啊，通过这个螺丝进行的接地之后，这边就是它的一个地针，通过扁铁接地，这个是高压电输入侧它的一个接地情况了。我们来看，就是从这里框架接地啊，从这个框架的地方直接接地，这个是变压器输入端3根线以及接地情况。输出端我们来看4根线加1根接地线，3根象线，1根中性线或者零线，旁边的这一根线是它的一个地线啊。这边输入端、输出端都是有接地的，这个是输出端的接地。我们来看，就是这里框架接地啊，能够看得非常清楚。这个就是它的接地线，这边是5根线的3向1零1地。那么零线和中性线怎么判断呢？如果说我们输出端它的电源中性点有接地的话，我们称之为零线。如果说这个电源中性点不接地，那么它就叫做中性线。我们来看这4根线3向1零，这个是它的接地，一定要分清楚了。这个技能非常非常实用啊，所有的户外变压器都是这样子，简单基础的电工入门技能。我们来看，就是这根接地线呢，非常非常实用，一定要搞清楚了。简单，我们一起交流学习。朋友们大家好，我们水电工热熔水管的时候，碰到这种死角位置该怎么热熔呢？很多水电工拿着一个弯头熔上就算完了，这样子如果再出故障的时候，这2段管是越剪越短的，以后根本就没办法维修了。碰到这种情况，有经验的水电工都会在这个死角的位置热熔一个活接头，这样子我们下次只用拆开就可以了，不用再次热熔维修。那么这个死角位置怎么热熔活接头呢？给大家演示一下，其实非常简单，我们需要把这2根管先切断，把它的死角位置先切断，我们需要画出热熔的线，像这里这根线我们需要把它给切断，这边我们也需要把它给切断啊。我们来看，在热熔头这里我们需要量一下距离，把它给切断，就是这个位置和这个位置，我们先把它给切断，之后我们来演示一下热熔的一个方法。我们先把它给切断，就是这个位置。这个热熔水管是我们维修电工它的一个基本技能，特别是搞装修的水电安装的朋友，经常都会遇到这种死角的位置，像这样子我们把它剪断就可以了。之后我们把这个活接头给拆下来啊，这一段我们熔在这里，这边我们熔在这里，这个活接头我们下次维修的时候只用把它拆开就可以了，里面有垫片之类的，非常方便啊。我们现在首先热熔这一段和这一段，先把它熔起来啊，就像现在这里这一段，热熔的方法就和我们普通热熔是一样的，像这样子。现在差不多了，我们把它给拔出来，之后我们先把这一段给热熔了啊，就像我们普通热熔是一样的，像这样子，我们把它热熔在一起。之后这个是它活接头的一部分啊，我们先不要管它，我们现在热熔这一部分，像现在这样子，把这一段给它热熔掉啊。我们来看，它是可以刚好连在一起的。我们先把这一段给它热熔一下。
水电工师傅碰到这种死角位置，千万不要直接容一个弯头啊，我们需要连接一个活接头，下次维修我们拆开就可以了，要不然这两段管越剪越短，我们还需要重新放管，太麻烦了。我们把它拔出来，像这样子把它给融进去。我们来看这个距离是刚刚好的啊，可以看得非常清楚，这个距离刚刚好。我们稍微等一下，等它冷却了之后把它装上去。现在它已经冷却了，我们来看一下这两个尺寸它是刚刚好的，我们在里面加一个电之后，这两端我们把它给上紧，这个就是我们 PPR 管它的活接头啊，下次维修非常的方便，也很美观。朋友们碰到这种情况是怎么解决的？死角、弯头、热熔技巧，我们一起交流。感谢大家的收看。家里面的遥控器按键失灵，按了没有反应，不能用，究竟是哪里的问题？我来教给大家一个好方法。我们只用一台手机，1秒钟就能判断故障。不管是这种电视遥控器、空调遥控器，或者说机顶盒遥控器，都是一样的方法啊。我们都知道这个遥控器它一般都是红外控制的，这边有一个红外灯，就像这个一样，一般我们的遥控器上面都有一个这种小灯，那么我们拿手机照一照，能够看得更加清晰啊。很多的情况下，看这里也有一个小灯，这里也有一个小灯，我们看的时候可能会互相干扰，看不清楚，它们的颜色也可能不一样。下面给大家来照一照。我们首先来看这一个啊，我们把手机相机打开，对着这个小灯，我们把这个手机拍照的功能打开，对照着这个红外线小灯之后，我们任意按上面的按键，看到没？这样子能够明显发光，这就证明这个红外线是好的，这个遥控器能够持续的发信号啊。像这里是一个小按钮，不是灯啊。看，我们之所以用这个手机来看，就是为了防止这种情况我们看不清楚。这个并不是一个灯，是吧？它是靠这个发射红外线的，这个灯亮证明是好的。如果我们按了几个按键都没有反应，就很有可能是电池没电了，或者说里面的电路板出现了问题。这是这种遥控器判断的方法。像这个它也是一样的方法啊，看我们按的时候这里都会发光，对不对？这个和这个灯它们是一致的，我们这样子更加能看得清楚啊。如果说是这种不停闪烁的，当我们按键的时候，那就证明它是正常的，是吧？我们这样子快速的判断它的好坏，1秒钟解决问题。不管是哪一种空调遥控器，它都能这样子来判断的。为了不受干扰，我们拿手机看更清楚。喜欢动手的朋友可以试一下，一起学习吧。朋友们大家好，这个针眼孔太小，线太细，我们这样的穿不好穿进去怎么办？特别是对于年龄大的老年人，我们花半个小时还穿不过去，怎么穿针引线呢？今天教给大家一个小技巧，我们用1块钱轻轻松松的把线穿过去，不管这个线有多细，针眼孔有多小，用1块钱都能把它给穿过去啊。那么怎么样来穿呢？给大家来演示一下。我们不要这样子直接穿不好穿。我们找1块钱之后，我们把它像这样子给它打一个对折，这里尽量折的好一点，把它给对齐，因为我们需要用到这个角，这个角叠得越齐越尖越好。那么我们把它像这样子给它压2下之后，我们把这个线给它套在这个1元钱这里，把这个头给它刚好放在这个顶点的位置，我们一点一点的往前，看到没？就是这种情况，刚好给它放到这个1块钱顶角这里，我们用手把它给按压紧，按压结实，让它不要在里面乱动。之后我们把这1块钱这一个角对准这个针眼，
如果我们要用线的话，线非常软，不好对齐。但是这个1块钱这个角它是非常硬的，我们多捋几次，我们把它对齐，直接把这个角给它插进去啊。我们把这个1块钱这个角从这个针眼里面穿过去，这个是非常简单的，对不对？因为这个1块钱这个角非常硬啊。之后我们直接从针的另外一头，看见没？就把它给扯出来了。这个是用1块钱，之后我们轻轻的一拿，这个1块钱它就掉了。我们这样的穿针引线是不是很简单？1秒钟就能把线穿过去。不管这个线有多细，针眼孔有多小，但是我们下次用的时候，记得要把这个1块钱的硬币给它打一个对折，留下一个尖尖的头，把线包在里面，1秒钟就能穿过来，之后把线拉出来就可以了。这个技巧是不是很简单？喜欢动手的朋友可以试一下，这样的穿针引线简单又方便。感谢大家的收看。Hello， 大家好，今天我们重点来看一下没有螺纹2根不锈钢软管该怎么接在一起。碰到这种情况，很多的水电工都很头疼啊。今天教给大家一个实用的小技巧，我们用这种卡套轻松的对接在一起啊。如果我们单独装这种卡套的话，我们来看这个卡套比较大，我们装不紧的，那么我们就需要用到一个特殊的工具，这个打窝器了。碰到这种打窝器，很多的新手电工不会用，它是专门用来对接这种不锈钢软管的。下面我们来看一下，像这种卡套里面是内螺纹的，专门用来对接这种不锈钢软管。但是这个铜垫片非常重要啊，我们来看一下。我们首先把它掰弯，我们来做一个卡套，就做这个的卡套。我们把这个打窝器套上3层或者4层啊，我们来看，一般都是3层或者4层，我们取3层，把它套在这个打窝器上面，我们把它锁住。我们来看，它是拔不掉的啊，它非常的紧，刚好可以卡住啊。之后我们拿锤砸，像这样子，我们多砸几下，把里面的3层叠加成1层，基本上就可以了。我们来看一下，是不是？现在这3层叠加成了1层，这种情况，我们把这个卡套先装进去。现在它还是比较松的啊，我们需要用到这个铜垫片了。这个铜垫片本身就是分开的，像这样子，我们把它对接在一起。像这样子，我们轻轻松松的就做成这个卡套了，对不对？这个卡套里面有一个铜垫片啊，我们来看，这样子我们不管怎么拔都拔不出来啊。之后我们稍微等一下，这个卡套我们做好了，我们还需要做这个卡套啊。同样的方法，我们来看，对不对？还是比较松的。我们用这个打窝器，我们把它掰过来，我们同样卡住3层之后，把它像这样子锁起来，这个是可以锁紧的啊。像这样子，我们敲，这样子我们就把它给砸在一起了。我们来看，对不对？这里也是3层，我们把它砸一起了。砸一起了之后，我们先别急，把这个卡套给它装上。同样的，我们需要2个这样子的铜垫片，我们把它垫片装上去啊。我们来看，之后我们把这个卡套往外移，我们来看，对不对？这样子我们就轻轻松松的把它给卡在一起了。之后这2根管子我们对接的时候，装上这个东西啊，装上这种我们2端外丝的这种活接头啊，我们先把它拧过来，对不对？之后我们往后退一点，把这个管给它掰直了，像这样子，我们轻轻松松就把它给对接了，对不对？我们拧紧它就可以了。朋友们碰到这种情况是怎么对接这个不锈钢软管的？可以留言啊。好方法我们一起学习，感谢大家的收看。朋友们大家好，今天我们来看一下电饭锅的疑难杂症维修技巧。一般来说，这个电饭锅只有5大故障，家电维修的师傅掌握这5个故障，轻轻松松就能维修。我们首先来看第一个故障，如果说我们家里面的电饭锅送电后没有任何的反应，不加热也不保温，通电灯也不亮，这种情况下就是这个保险管坏了，我们更换一个这样的保险管就可以了。检测方法非常简单，通断档有蜂鸣声，这种情况下证明它是好的。
如果我们测量的时候没有任何反应，证明它已经坏了。像这种保险管，我们简单的把它更换上去就可以了，就是这种100多度的130度左右的。这是第一个故障。第二个故障，如果说我们的电饭锅压不下去，压下去又弹起来，煮饭夹生，出现这种问题就是这个磁缸坏了。像这种都是它的磁缸，这个磁缸坏了，基本上就是这种故障，煮饭夹生，就是说我们的锅放上去，它又弹起来，压不紧，压不结实，我们更换这个磁缸就可以了。第二个故障。第三个故障就是说我们保温的灯亮，煮饭的灯不亮。这边有2个灯，一个煮饭，一个保温。保温灯亮，煮饭的灯不亮，但是我们把饭做熟了。这种情况下就是这个触点出了问题啊，朋友们。我们来看，近距离来看一下，就是这个点，这边有一个触点，我们来看，就是这个触点造成这个保温灯亮，煮饭灯不亮。碰到这种情况，我们只需要拿一个砂纸，把这个触点像这样子轻微的打磨就可以了。把这个触点上面沾的灰尘或者说生锈了，我们像这样子把它打磨好就可以了。这个是第3个故障，保温灯亮，煮饭灯不亮。第4个故障，我们这个电饭锅只加热，把饭做熟了，却不保温。不保温是什么问题呢？每一个电饭锅上面它都有一个保温片，我们把这个保温片更换，或者说把保温片装在这里就可以了。不保温，这个保温片的问题，这是第4个故障。第5个故障，如果说我们的这个电饭锅送电以后一切都正常，煮饭灯也正常，但是就是不加热，煮了半个多小时还是凉的，没有任何变化，那么我们就怀疑这个加热管的问题。其他一切正常，就是这个加热管。那么加热管的量法也是一样的，通断的。这个加热管是有电阻值的，朋友们，我们来看177，也就是说有阻值100多，证明这个加热管是好的，没有阻值，这个加热管就坏了。一般来说，电饭锅只有这5大故障，学会了你也能轻松维修，简单又实用。感谢大家的收看。